吃饺子呀？来，一起吃。行，这也不够俩人吃的啊。老公太不像话了，你这个，这还咋吃？你说，你就得瑟吧，看我怎么整你的。老公，拿点出去。结束。我让你给我使坏。我来了。你吃吧。这下都是我的了。我吃饺子就行，吃点饺子。起锅了，我瞅你瞅你。看你哈子还敢这样吗？